城里人热的时候会把床搬到院子里睡吗？不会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有个东西叫空调。我不是炫耀啊，我怎么知道这个东西呢？因为我三舅他正儿八经城里人，一年夏天外面30多度，我去他那里玩啊，我站门口，我吹风啊，我凉快，他让我进屋。他家住36楼，哥们，离太阳这么近，我冻得直打摆了。这东西就那么厉害，我亲眼见过一个，就是一个这种长方体，然后它是挂墙上的，然后我三舅拿了一个那个，大概就跟这个板砖一样的东西在跟显示了一下，然后下面有一个那个口，有一个洞口，它往外吹冷风啊！睡觉的时候我一点不说谎，我盖了2颗棉被，都冷。别吹牛了，我发誓，我要是说谎，我吃煮鸡蛋永远煮不成。